第44章，大风云掌。是真的，陈月吃惊不已。4个月前，萧凡仅是炼体6层的修为，短短时间内，他的修为进展可称得上是一日千里。再加上他惊人的领悟力，此子今后的前途更是不敢想象。对了，陈月姐，你在皓月宗是什么职务啊？怎么会有那么大的号召力呢？萧凡好奇问道。这个嘛，是秘密，你以后就知道了。既然你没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妖潮告一段落，我可以下令让弟子们都撤回皓月宗了。陈月嫣然一笑，窈窕的身影化作一道红光，消失在了原地。萧凡的天赋之好，是陈月平生仅见，所以萧凡的安危关系到了皓月宗的未来。得知萧凡出事后，陈月大是焦急，不止派出了大批弟子前来万桑山寻找，自己都亲自跑来了万桑山脉深处前来寻找。看到萧凡安然无恙，心中的石头总算放下了。为陈月姐，好不容易见面，多聊会吗？萧凡喊道。但见陈月的身影已经消失在眼前，只好憋了憋嘴继续前行着。又向前走了不久，萧凡却看到4个熟悉的身影，似乎在山林中寻找着什么。正是王进彩、赵小飞、武振和夏汉4人。各位，我在这呢。萧凡大喜，呼唤道。小凡，真的是你？没事，太好了。4人一愣，赵小飞当先反应过来，立即冲了过去，丰腴的娇躯铺满在了萧凡的怀中。赵小飞胸前那2团丰满的软球在自己胸膛上摩擦，萧凡的下腹顿时有了反应，当即大叫道：菲菲姐，不要这样，老三还在这呢，一会他又要找我拼命了，他敢我就废了他。赵小飞不依不饶，一双均匀丰腴的雪臂依旧是搂着萧凡的脖子不肯放手。王进才干笑了2声道：没事，我就当什么都没看到。不过小凡，你可是给我老实点，别乱动。萧凡大是无奈，双臂张开，表现出极为被动的姿态，任由赵小飞这么抱着，许久之后才缓缓松手，眸中有些湿润。小凡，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呢。没什么了，我这不是好好的站在你们面前吗？萧凡不以为然的笑道。萧大哥，你没事就好，你要是有什么3长2短，俺待在皓月宗也没什么意义了。武振憨厚的脸上露出担忧之色，旋即张开双臂就要抱去。哎，男的就算了吧，小振，我知道你关心我，我心领了。萧凡连忙后退，但见武振的修为也是突破了化真境，气息丝毫不弱于自己，暗道这个憨厚的少年天赋果然极好。小凡，你肩头上的小狗好可爱哦，能不能让我摸摸？夏汉的注意力全部都在萧凡肩头的小黑身上，忍不住伸出手去。小黑本来还在睡觉，刚被拥抱萧凡的赵小飞晃醒，见夏汉伸出手来要摸他的头，却是呲了呲牙，化作一道黑影跳到了一棵大树上，2、3下消失不见了。呀，跑哪去了？夏汉惊呼一声，甚至没有看清楚小黑的动作。小黑怕生跑开了，你不用理他，一会他就回来，我们还是先行离开吧。萧凡笑了笑说道。4人纷纷点了点头，5人一起有说有笑的离开了此地。妖潮的任务告一段落之后，萧凡跟着队伍离开，3日后回到了皓月宗。回到皓月宗，队伍第一件事便是去悬赏店换取贡献点，大多数人都是收获颇丰，尤其是瑶光一脉，仅仅是萧凡将万毒珠的内丹上缴了上去，生生换回了10万贡献点。不只是众人眼珠子瞪了出来，就连悬赏店的长老也是目瞪口呆，上缴7级妖兽的内丹，这还是头一次发生的事情，这可是媲美玄灵境大武者的妖兽，就算皓月宗的掌门也没有这份能力将其斩杀，而萧凡却若无其事般的上缴出去。反正萧凡也用不到这颗内丹，索性把它交给宗派换些贡献点，然后再换一些高级的功法和辅助于修炼的丹药才是正途。当长老询问这颗内丹的来源时，萧凡便是随意的编了个借口，说是看到2个7级妖兽搏斗，2败俱伤，最后一只妖兽垂死，自己捡了个便宜。长老也没有不信的理由，除了这个解释，再也想不出萧凡如何获得的这颗内丹了。交代清楚后，萧凡5人回到了瑶光脉，这里还是老样子，
回到瑶光脉的竹园，一股酒香之气扑面传来。陈醉生躺在藤椅上呼呼大睡，亭子中放满了横七竖八的酒坛。老头子，我们回来了！王进财的一声大吼，吓得陈醉生一下子坐了起来。臭小子，一回来就大呼小叫的，成何体统？陈醉生气的大骂道：不对啊，你老人家不是喜欢在望会崖睡觉吗？今个是什么好天气，竟然回家来睡了？王进财显然与老头子顶嘴习惯了，笑嘻嘻道。陈醉生瞪了他一眼道：我跑去睡觉，谁来看家？对了，小凡，前天你家有人送来了家书，你快看看吧。说着，将亭子石桌上的一封信递了过去。哇，小凡，你才来2个月，家里就谢了，好羡慕你呀！夏汉不禁羡慕道。萧凡笑了笑，打开了信封，竟是一本黄皮秘籍，写有大风云掌4个字，这便是萧家的成名武学，是一部黑铁上品武学，只有萧家的嫡系弟子才可以修行。以前萧凡修为低，不能够修炼，而上次离家时走得仓促，萧英正也没有传授给他，这次将这部武学寄来，却是让萧凡自己修炼。之后的日子，萧凡每天都在竹园修炼大风云掌，1个月的时间很快过去了，这套掌法已被萧凡修炼到了大成。这部大风云掌顾名思义，出手便是如云如风，飘忽不定，令对手防不胜防。不仅如此，掌法的杀伤力也是极大，更是霸道无比，无懈可击。同级别的武者鲜有招式能够破解，但越是强大的武学，便越是难练。此掌法共分为10层境界，普通人极少有人能够修炼到大成。但由于萧凡的灵魂力是常人的数倍，如今修炼的天赋也是堪称妖孽，仅仅1个月的时间，就已经修炼到了8层境界。萧凡立于铁桩之前，只见他猛然一掌拍出，漫天掌印犹如风云，变化无常，令人难以琢磨，眼花缭乱，并且极为的霸道。10几个铁桩在掌印落下之时接连爆碎，化作了粉末。看来这一段时间我要很少出现了，此套掌法足以应敌了。擦拭了一下额头上的汗水，萧凡自言自语道：萧大哥，看来你的实力又提升了不少啊。一道粗豪低声音响起，只见武震那高大的身影走了过来。还可以吧？怎么样，小震，要不要玩2招？萧凡扬了扬嘴角说道：算了吧，还不被你给虐死啊！在我没有学到新的武学之前，我是不会跟你再打了。武震摇了摇头说道：我们上次在万桑山不是换了不少的贡献点了吗？你怎没去百岳楼换一部厉害些的功法呢？萧凡与武震并肩走到竹亭中坐了下来，将一杯茶一饮而尽。前几天我去了一次百岳楼，看上了一部棍法，可惜贡献点还不够啊，我打算等攒够了贡献点再去修炼新功法。武震叹了口气道：这样啊。萧凡沉吟了一下说道：对了，小震，咱们来皓月宗也有3个月了吧，已是可以去悬赏电接任务了，不如咱们去做任务吧，这样不知能够获得更多的贡献点，也可以出去历练一下，你觉得呢？好啊，即使萧大哥不说，我也有这个打算呢。武震大笑道：哈哈，如今瑶光只剩下我们2人了，师兄师姐们修炼的去修炼，做任务的做任务，就连最懒的3师兄都不知道追着菲菲师姐去哪里了。如今竹园中只有咱们2人，要不咱们现在就去悬赏店看看吧。小震还真是个急性子，既然如此，那就走吧。萧凡笑着拍了拍他的肩头，2人有说有笑的向着星系主峰走去。